那这个九九大促的选品上新啊，其实跟我们平常的话差别不太大，还是更大的一个点的话是需要去参考我们的市场周报。但是很多同学就又开始问我一些很多就是爆品的问题啊，那我根据很多同学问的问题再给大家进行一个解释。就针对于这个大促的选品上新，你会在发现啊，大促之前也会有一些产品的销量有着一个变动。你要去找到这些爆品，你想要去跟卖别人，你想要去以一个更低的价格去把人家干掉，可以的，当然 OK。如果你能够拿到更高的采购价，你自然是能够干掉他的。第一步，你要先了解什么叫做爆品。所谓的爆品的话呢，一定是销量高、好评多。可以看到我们下面这边截图啊，9300盘的眼影，它在一个月内30天的销售业绩达到了9300盘，然后后面的606盘肯定就没有9300盘的好卖。那你说你抄哪个产品呢？那你确实是真的应该是抄第一个，不是说是全部的图文详情都去抄，而是你的选品跟它选择一样的产品的意思啊。具体的图文详情也大家还是要去进行编辑，但是首先你的价格你要先看看能不能做到比它低。第二步，我们要去看货源要怎么找，很简单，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所有的货源网站平台，像幺六八八的阿里巴巴的这个平台，对不对？1688最常采购的网站，还有说像拼多多，特别是在单件的时候，一定要在拼多多，因为阿里巴巴可能有起批数量。还有说像什么淘宝，其实有时候我会发现一些淘宝旗舰店、天猫旗舰店的东西，甚至比拼多多还要便宜。这个东西真的你需要多平台去比价。还有说像什么，就是我们说的线下的一些档口，就比如说在泉州的话，你泉州、莆田这些，你肯定就是要做鞋子，然后在福建石狮的话，你就得做男装，对不对？在义乌，你必须得做小商品，你靠着货源地，你就要用这个货源地优势用好了。离哪边近就做什么品类，这是肯定的啊。像是南通的话，江苏南通做四件套，对不对？还有一些小家居产品，还有说像什么广州的话，像深圳这边就是做3C 用品。那你离哪个地方近，你肯定做哪个，在物流时效，还是说在这个沟通成本上，就是比如说你一个进货量大了，你去到那边去跟供应商谈价格，你也才会更方便，对不对？离哪个近的话，可以优先选择哪边的货源，在这些地方可以找到。怎么去跟卖产品？品啊，可以看到我这边举了个例子，前面卖掉4800支的眉笔，后面卖掉了10000支，看到差别在哪里了吗？我这边已经圈出来了，它这个同样都是卖同样的一支眉笔啊，它会去把在品名关键字上面标明一个货到付款，这个是印尼语的货到付款的意思啊。那还有像什么这个产品上脸的一个效果，就是它是一个眉笔，那它在眉毛上面的一个展现是什么样的？就靠着这么两点，一个非常用心的一个优化，你一定是去，不是说纯抄别人，你所有图文都跟别人一样，这样没有意义，你一定是要抄得更高级，你要是去做到一个什么？就是你的图片要重新做，然后你的品名要重新拟定，去找一些相关的热词去跟，这样你的销量才能够翻番，看到没有？是4800支眉笔的2倍多。两倍多了，他卖掉了10000支眉笔，那一定是有理由的，对不对？你看到他的图片，你看到他的品名，你就知道他的一个理由了。特别是像货到付款的问题，因为现在东南亚国家大部分还是信用卡支付不太方便，所以的话，他把货到付款这个关键点往前面放，就证明他这个产品是支持货到付款的。你说第一个支不支持？他一定也支持，我告诉你，但是他没标出来，那人家肯定首先点的是货到付款的产品，而不是他的这个产品了，对不对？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针对找到这些爆款以后，如果要是说我没办法去跟它的价格，它价格太低了，做到了底线，我没有办法去跟的话，那我要怎么办呢？其实很简单啊，就是我去找它的相似款，跟它很像的东西。你会看到什么？就是前面23支那个卖23块卖掉908支的口红唇釉，后面的这一支的话，它只卖出去了54，它是后面卖的，而且它的这个广告还在投着的，所以的话你会发现这款产品它跟它相似度很高，都是这种粉蓝渐变色的，所以的话你要去找到这种一个相似性能会很相似的，而且你一定会有一个更优秀的一个东西是什么？就是你的采购价肯定很低很低，你才会去做到这么一个相似款的一个上架，不然的话，你说如果要采购价都一样，然后你也做不出利润，你有什么必要去做这个产品呢？对吗？那像针对于第二部分的图文处理的部分啊，可以看到的话是什么？一定要做这么一个产品的呈现，做彩妆或者饰品，或者说是
像三 C 的这个产品的话，那你们也要有一个效果的，对不对？像三 C 的话，可能是利用一些其他的一些辅助键来表达产品有多好。你看像下面这一张图，你就很明显有上嘴的效果，肯定就比这个唇釉在盒子里面的效果要好得多，自然而然它的销量也要高得多，并且它把它的店铺优惠活动399免运标出来了，那它的销量更高，毋庸置疑。它每一个产品的试色图，嘴唇加手臂的，你们可以看一下下面这张图，全部都带有，对不对？所以的话呢，一定要注意这个点，就是你的这个图文详情页是必须是一个升级的，你才能够去抄掉，超过你之前想要去抄袭的那一家的一个产品的销量，好吗？那最后的话呢是什么？我们要善于利用加价购，一定要去利用加价购啊，因为你本身卖这一个产品也是卖，你卖五个产品也是卖，但是你放到加价购里面，多一个曝光机会就多一个销售机会，自然而然就能够把你的利润款的销量快速刷出来了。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马来热销的产品推荐。马来热销的产品推荐，我们首先可以看到关键词，对不对？关键词报表可以看到，像是前面有口罩储物架、衬衫、口罩手提包、连衣裙，这些都是一些热卖的品类。如果要是你本身还在品类选择的阶段，你就可以选择就这些大的品类去更多的上架这样垂直精细化的产品，这样会更有利于你这个店铺的曝光和被用户的选择度。当然你想要去上一些其他类目也可以，但是比例可以放少一些。那针对于这些关键词对应的产品的图片也给你们标出来了，是不是？像储物架是什么形状的储物架，是这样简洁大方的四层的储物架，甚至可以用淘宝搜图搜同款去找到它。像下面的这双拖鞋，我没有记错的话，应该在1688的采购价不会超过9块钱了，应该是在7块钱左右。你可以想想看，现在我们国内的这么一个价格已经低到这个程度，一双拖鞋可以卖7块，甚至说它你量大了，你5块4块采购进来也不是说不可能。那你当然在台湾你卖个多少钱，卖个100台币、99台币，是不是马上就是绝对赚的问题？但是你要去看这双拖鞋在台湾本地的一个售价，现在最低售价你能不能够做到它的这个极限。如果做不到，你觉得价格战没必要打的话，那这样的产品也建议大家不要去选择。再看到最右边这边啊，这个是就是属于官方活动给到我们的这个产品对应的价格，你能不能够做到？如果你能做到，你去上到这样的产品，你在官方选择你上活动的时候，你一定是有强有力的优势的，理解吗？你的优势一定是很强的。像这样的一个马卡龙色的蓝牙耳机，像这个童装里面的这种道具服，特别是现在下半年万圣节要来，做这样道具服的同学啊，一定要竖起耳朵，把这些该上的新品都赶紧上一上，这样的产品的利润相对来说是比较高的，道具服的利润是蛮高的。然后像是包包类的话，在台湾做也是相当有优势的。那现在在马来的话呢，我们也能看到在这边销量也相当高，只是说运费大家一定要算清楚，要会用我们的这个官方藏价工具啊，一定要用到藏价工具来计算，否则可能会重的东西可能会亏运费。那针对于超过300克的产品，如果太多的话，也可以跟客户经理尝试打开重货渠道。好，我们看一下台湾热销的产品，可以看到还是老样子，女装、女包、女鞋，女生的产品依然是在前三位，是最好卖的，对不对？那剩下我们可以看到什么？像是一些便当，像是一些便当盒、卷发棒，这些也是一些新的，现在最新好卖的东西。那像遮光窗帘，这个我是建议，非常建议大家去上的，因为像这样的品类的话呢，其实它在重量上还有说是本地的选择，本地人的话，其实他们货源相当是有限的，所以的话呢，他们的款没有我们多，上新也没有我们快。就算他们整个船运从中国，就从我们这边寄到了那个台湾，从我们大陆寄到了台湾的话，你会发现什么？这个遮光窗帘的款式依然还是没我们多，更新速度没我们快。那我们既然快的话，我们去上这样的款也会非常有利啊，特别说是这么一个重货渠道打开了以后的话，肯定会更有帮助。然后像是这个大长发圈的话，其实现在国就是我们在大陆这边已经火过了的产品了，已经就我们在之前看抖音也会经常看到这么个产品在爆卖，是不是？什么10块钱买10个大长发圈？但是现在你会看到台湾才刚刚反应过来，这个产品才刚刚开始好卖，所以有这么货源的同学也可以去上新。那像下面的这么一个碎花的连衣裙跟一个短袖 T 恤，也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产品。这种碎花的可爱的比较萌妹子的风格是台湾人比较喜欢的啊。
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看到了这些热卖的产品，我们上架了以后，我们要如何去快速把这个产品打爆？我们肯定是要有一个策略在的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策略是怎么样的。首先的话，看一下我们的爆款万能公式啊。首先我们得大量的上新吧，一定要去一个精铺货，主营品类是超过60%，其他品类占比的话40%就好，甚至说你占比更低也行啊，只是说给自己有更多的机会，但是一定是大量上新。划重点啊，划重点在哪里？不是上新，而是大量。就是你上新，你也可以少量的一两个，但是你会发现你没有上一两百个人来的流量好，而且机会大，所以必须要大量上新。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用到软件。那用到软件的话呢，市面上我觉得非常好用的软件，就像是跨境助手，它整个在那个使用的过程中的话，采集非常方便，并且简单的编辑就能够快速上架，包括像是类目的选择也非常简单，就是不是说是像我们看到的其他一些 ERP 是英文的，它都是中文的选择，就是我们从淘宝采过来直接选中文的相似的类目选择就可以去进行上新了。基本上我的采集效率能够从平常以前用虾皮的可能上架只能够上到两三个的，就是甚至说一整天很用心的上架上到10个，但是我现在正常是能够上到100个左右，但是我不会去上的那么猛，我会上的少一点，可能就上50个，毕竟我产品也足够了的话，我可以不用那么大量。但是针对于新店铺一定要记住，量要大好吗？量一定要大，要学会使用软件增加我们的这个效率，而不要说是把这个人用得很累，然后你除了上新你订单都无法处理过来，那是没有用的。一定要学会使用软件，然后可以用到跨境助手。那像优化产品的话呢，我们是要去看上架产品的曝光情况来优化的。所以为什么告诉你们前面量要大，你量要大了以后你进来的流量就多，然后你根据这个流量进来的他们去加购的产品是什么，他们曝光看到的曝光最多的产品是什么，你再反过来优化，理解吗？不要你辛辛苦苦的非常认真的去上好了一个产品，结果你上去了以后发现一个浏览量都没有，这是没有价值的事情，也没有意义的事情。因为你如果你说你投广告的话还好，如果你完全就是不想花一分钱，那你就必须要用到这种精铺货，我讲的不是铺货，不是那种很粗的铺货，精铺货的模式去进行上新，然后再看数据来进行优化，然后进行关键字投图价格详情页的这么一个每一个步骤的精细化，最后是广告和活动。而且现在到了什么九九大促的时间，后面我会就广告和活动这两个点跟大家分析九九大促可以报的活动在哪里，然后广告要怎么投，特别是很多同学甚至连现在广告是要花钱都不知道的话，那这个点的话我也会告诉大家该如何去进行充值好吗。那像是这么一个活动的话呢，也算是一个免费的曝光机会，所以的话呢我们要知道在哪里报吧。而且活动是直接带来单量的东西，基本上你上了虾皮的活动的话不可能不出单的，而且你一出单就会有好评，有好评你这个产品就会越来越多的被发现被购买，是不是？就像我们买产品依然是会去先看评论再决定要不要去看这个产品的详情页，去决定要不要消费，一样的道理。所以的话好评很重要，出单很重要，活动就是出单的根本。那广告是为了带来单量，但是广告投放的话一定要看能力的高低，因为会投广告的人就会带来单量，不会投广告的人相当于广告钱白花，最后也不出单，那你活动就得汇报吧。你如果投广告投不好，活动必须要汇报啊。你只有结合了这么一个大量上新优化产品加上广告和活动集合在一起的这么一个公式，爆款万能公式，你才能够打造出来最后的爆品的部分。好，接下来这个点啊，我讲到的这个万能公式其实最重要的还是在我下面的四个字，重在坚持。因为你无论做哪一块的事情，你如果只做这一块你都很容易做完的，但是你如果三块都做好的话其实是蛮辛苦的。所以我们要学会用软件，学会用到一些好用的软件，然后来提升我们的效率，并且要去坚持的去做这么一个上新优化广告和活动四个板块的一个更新和再去进行工作的那么一个流程，才能够去打造出爆品。一个店里面如果能够出现10%的产品是爆品，那我告诉你，你这个店真就爆了啊！你每天的单量一定是稳定的，而且是很好的，甚至说是我能够看到很多的大店，他们其实爆品的占比例可能就只有1%。
你能理解1%是什么意思吗？他上了100个产品，只有一个产品爆，我都觉得这个数据相当好了。所以的话，你必须要大量的去上新，测这些款哪些款是能够本地接受的，才会有后面的这些机会，好吗？一定是重在坚持的，大家要记得。